Need You。然后在1月7号的时候，我的新专辑发行的新歌，希望你们会喜欢。爱上你，算我电台。我怎么找不到呢？刚刚我同意都没买啊，都在那里嘛。在外面。给了我这么好的一个灵感，谢谢大家。Bitches try to holler everywhere I go, where I go. Bitches try to holler everywhere I go, where I go. Bitches try to holler everywhere I go, yeah. Bitches try to holler everywhere I go. Let's go. Bitches try to holler everywhere I go, where I go. 中间的朋友。有很多的网络键盘侠，有一些呢恶意的。每一个人守住的防疫的最后一道防线，就是把国门给守住。我们平平安安的过了2021年117年。真为在这里欢迎大家。也祝福大家，我们在倒数的同时，祝福大家111年，每一个人在每一个工作岗位上一心一意，在你的所有的角色里面，工作岗位上都有您的一席之地。祝福大家2022年虎虎生风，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在场所有的好朋友，任何人的一生中都不难受，任何人都是彼此的照顾，任何人都是接受。但是，只要你愿意给他他会，让他勇敢的在战场里相信。剩1分钟哎，快点了！我要拿点。
火秀，所有在场的朋友，来点声音，让未来的龙志祥能够听到大家的声音。1、2、3，今天呢，我们的烟火秀呢，也特别加上了最有爱的台湾的字样，同时呢，也有最阳光的花莲会出现在我们的夜空上面，中间呢，也有象征幸福的同样也要祝福现场所有来到花莲这个家的所有朋友都能够幸福快乐。没错。我们现场朋友，把你的双手都举起来，好不好？我们看一下10万人有多